疫情期间，每次只要有一点点伤风、咳嗽、喉咙痛，就会担心自己是不是中招了。可是呢，因为工作的关系啊，再加上现在孩子又必须回去学校上课了，总不可能每天待在家的吧？所以说，提升自身的免疫力是非常重要的。前几天去 Pharmacy 那里的工作人员就推荐了我这一个 Phytorec。平常看到增强免疫力的保健品，一般上单一个功效就要100多块了。可是呢，这个 Phytorec 它有3大功效哦，除了可以增强我们自身的免疫力，它还有护眼和补脑的功效。我是觉得很便宜啦，所以我就买回来试试看。它的包装非常的方便，撕开来倒在杯子，再泡水喝就 OK 啦。我现在每一天都会喝一杯，也会让我的孩子在上学前先喝一杯。它的味道酸酸甜甜的，小朋友都很喜欢。服用了 Phytorec 7天左右，现在我可以感觉到人没有这么容易生病。平常因为工作关系，有时候要熬夜第二天如果睡不够的话，早上起来就会伤风咳嗽，加上有时候直播如果讲太多话，第二天就会喉咙痛。可是呢，现在这一些都改善了。Phytorec 绝对是适合你一家大小的保健品，为你的身体提供最好的防疫。